好，在这一边呢，我们要讨论的是 Form 3 Chapter 7，Plan and Elevation of Combined Solid Object，OK，第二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它就是普通一个 solid 的，然后第二个部分的时候呢，它就有两个合起来，所以在这一边，它要我们画它的 plan，然后从 X 看过去，从 Y 看过去，OK。所以在这边的时候呢，这一个，我讲过，就是说我是要从上面看下来的时候，我就看最上面的，还有最下面的，或者是中间哪一个比较大，就以那个为基础，然后再来加线。然后从前面看去的时候，就最前、最后还有中间，OK，哪一面最大的，以那一个为基础，然后再来加线。然后从 X 这样看过去，你就看哪一面最大，然后再来加线。所以我们在这一边，我的这一个 plan 的话呢，我最大的是底部的这一面，就 A B G F B 这一个，这一面是最大的一面。然后我从上面看下来的时候呢，这样的话呢，它在这一边，它的这一个是四，这边三，然后这边一，这边四，这边二。然后它中间 n is 1 cm above the midpoint of AB，所以这个是中间，OK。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我从上面看下来，我其实要加这一条线下去，OK。然后当然这条线其实就跟下面这一边重复了，OK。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的就是这样，4 cm、2 cm、2 cm，然后 2 cm、3 cm，这边 1 cm，这样，OK。好，接着我从 X 这边看过去的时候呢，我们的那个最大的那一面呢，就是后面这一面是最大的那一面，对，后面这一面是最大的那一面，所以我们在这一边这样接过来这一边，还有这样，这个是我最大的那一面，OK。So，我的图形是这样，然后这一个 EK 我们是看得到了，所以我要把这一条 EK 补上去，OK，我要把这条 EK 补上去，就补来这一边咯，这一个，OK，所以我画出来的图形就是这样，的一个图形，所以它图形是这样，OK，好，然后接着。我从 X 这边看的时候呢，它最大的那一面呢，是中间这一面，中间这一面，OK，所以你的这个 B C L K Q P B，然后从这边这样看下来，这一边，这个，所以。在这边的时候，我的这一条线其实是有的。OK，我这条线其实是有的，然后这边就接下来咯。然后我这条线其实也是有的，所以这边也接过来咯。然后我在这边的时候，1 cm 的这边，它这一条线其实是有的，然后这条线我就接在它中间这样。所以我们可以想象一下，它是一个长方形，然后。长方形、长方形，然后长方形，全部都是实线的那一种。然后这一条是虚线，因为这一条我们看不到，所以这一条是虚线。那长方形、长方形，然后这边虚线，对，好，就是这样。好，接着我们来看第一题的这个练习。OK。我们在画这个的时候，你记得啊，我们一定要用铅笔来画，OK，不可以用钢笔啊。然后你不需要 label 了，这些 A、B、C、D 啊、几 cm 不需要 label 了，OK，你画那个图形出来就可以了，让老师去 match 那个图形。So，这个 plan 从上面看下来的时候呢，我最大的那一面是底部的这一面，所以我在这一边我就这个 K、Q、N、M 的这一面。这一面是最大的那一面，OK。然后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的这一个
这样上面看下来是直接能够看得到，然后这一个上面看下来是直接能够看得到了，放在这边。OK， 所以我看到的图形就是这样，三个长方形这样的一个形状，就是这样。OK， 2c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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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4cm 咯，然后这边3cm 2cm 3cm 2cm。 OK， 好，就是这样。然后接着 B 的呢，是从 X 这边看过去，从 X 这边看过去的时候呢，最后的那一面和中间的这一面都一样。OK， 所以我呢中间这一面呢比较清楚，所以我呢我中间这一面的时候呢它是这样的。 OK， 好，就是这样，中间那一面是这样。 然后我的这一个还有这一个是直接能够看到的，就是这一个是这跟这个一样， AD 跟 BC 一样，DE 跟 CF 一样。好，所以我画出来的形状就是这样。然后这一边3 3 3 2 4， OK， 所以我在这边3 3 2 4， 然后这样 V 的一个形状。然后它的 D， 它 D 是 2cm above KQ， 所以它是 2cm above KQ， midpoint of KQ。 好，然后接着从 Y 这边看过去的时候呢，我们最大的那一面是后面这一面，所以我们记得我们都是以最大的那一面为基础。我先把最大的那面画下来先。OK， 然后接着呢再来补线，我的 GF 这边要，所以这一个是在这一边，然后我的 CD 这条线也是要，但是它是在这一边的当额。 OK， 它是虚线来的，这个是 dotted line。 然后我的这一边这一条线跟这个是有的，所以我们是 2cm 2cm 正方形，然后 3cm 2cm 长方形， 3cm 3cm 正方形，然后上面 1cm， 然后这边是虚线的 1cm， 所以我这边 2cm 2cm 3cm 2cm， 然后 3cm 3cm 1cm 这边虚线。好，就是这样。 OK， 好，接着我们看第二题。这一题第二题这一题我就不讲例子了。 OK， 我就直接来看一下。从上面看下来最大的那一面呢，是简单看是底部这一面呢，所以我在这边 4cm 5cm， 然后4+2 6cm， 然后再接下来，然后接着这一条线补上去，放在这一边，4 5的长方形，然后二接下来三角形，4 5的长方形，二接，好，对了。好，接着我们再来从 X 这一边看过去，从 X 这边看过去的时候呢，最大的那一面是后面这一面。 OK， 我们就抓着它最大的那一面是哪里面，然后我们再来补线。 OK， 所以我在这边最大的那一面是这一个，然后我们这一边这一条线是直接看到的，就来补来这一边咯。然后这一个这一个，所以它是一个243的，然后这一边它这样过去，虽然讲斜过去，可是我压扁的时候它也是会变成一个2×2的正方形，2×2的正方形，然后234。 OK， 所以这一边2×2的长方形34，这样。 OK， 好，就是这样的图形了。然后接着我从 Y 这边看过去，从 Y 这边看过去，这个就比较复杂了。最大的那一面呢是它的地面 AB 这一面。
OK， 最大的那一面是 AB 这一面，然后我们这边这个 CE， 如果我从另一 side 看过去，我是可以看到 CE 的，跟 CD 跟 CE 其实是同一条线。OK， 两 cm 这边，所以在这边的时候呢，这一个我们是看不到的，但是我们知道它这边是有 OK 两 cm。然后所以我在这一边我要放虚线，这个要放虚线，好，所以我在这边就五乘三的长方形，这边一 cm， 这边画一个虚线，这个五乘三一 cm， 这边一个虚线，好，就是这样。 OK， 好，第二题解决。好，接着我们看第三题，这一边他要画 plan 的话，从最上面看下来，最大的那一面是底部。OK， 大多数情况最大的那一面都是底部啊，这样它就会比较稳嘛。这个图形，然后我的这一条 CD 的线可以直接看到了，跟这一边。然后我的这个 NH 的线是能够直接看到的，放在这一边。OK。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这个是二，然后四，然后这个是三，四，然后三一 ，OK， 好，所以我在这一边这个二，四，然后四三这边一 cm 这边加多条线，好，就是这样的一个图形。然后我从 X 看过去的时候呢，在这一边。我从 X 看过去的时候，它是最大的那一面是后面的那一面。OK， 所以我的这个 BC、PM、M、GB 这个，然后我的这一条线 DE 就这一边。四二。然后这一边，四三，这个是三。然后我的 JK 他有给我 JK 是二，这个是五哦，四二五。然后这个是二四，上面是三 ，OK， 二三四，二三四。四二五，对，好，这个形状就是这个了。然后接着我从 Y 那边看过去的话呢，这一边 Y 这边看过去，它最大的那一面其实是在这一边，这个最大的那一面其实是这边 C D E H。然后我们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这一个这样直接看的时候是一个长方形，就在后面这一边，所以它在这一边的时候，这个 JPHK 它其实一个长方形在这边。然后我们的这个 AE 是一条线，如果我从另一 side 看过去的时候我会看到，可是我这边看不到，但是我知道它是存在的，所以我在这边我这个我要补上，然后因为我没有直接看到，所以我这边要放虚线。 OK， 所以我的这个的答案呢就是这样，一个五乘四的长方形，然后这边一 cm， 然后这个是两 cm 三 cm 的。 OK， 所以这个是五乘四两 cm 三 cm， 然后这边一 cm 虚线，就是这样。好，就是这样啊。第三题，好，接着我们看第四题 ，plan 从上面看下来，然后我们拿最大的那一面，最大的那一面就是底部这一面喽。OK， 有时候会在中间，有时候在最上面，不一定是最后最下面，不过大多数的时候都是最下面了。然后我们再来补线，我的这一条 KQ 跟我的 BC 都是能够直接看到的，所以这边我这个放上去，
它这边四，这边二，这边二，这边四，就这样而已。这个我看，虽然讲它是半圆啊，然后我从远处看到的也是一个长方形，所以我这边有二四五的这样的一个二四五的这样的一个长方形。好，就是这样。然后我从 x 看过去的时候呢，在这一边，嗯，我第一面跟最后一面都是一样，所以它的图形是这样。然后再加上这个半圆，然后你的这个半圆呢，你要用那个圆规来画 ，OK。你的开两 cm， 在这边两 cm， 你插下去，转半圈，这样 ，OK， 这个二六五，然后这边二二，这个是五二，这边三，这样 ，OK， 好，然后这个是四，这边就二了，这样 ，OK， 嗯，所以我们在这边二二六五四三。半圆 ，OK， 好。然后接着呢，我们从 Y 这边看的时候 ，Y 这边看它就难了。Y 这边看呢，它最大的那一面是在哪里？它最大的那一面其实是在中间这一面。嗯，它最大的那一面其实是在中间这一面。这样，这边，中间这一面。然后我在这一边，我的这个可以直接看到了，所以我放在这一边。然后我的这一条线，我从这边看看得到，从另一side看看得到，从这一side看不到，但是我知道它是存在的，所以我要补这条线上去。然后可是因为它是不直接看到的，所以这个我要放虚线。OK。所以我这整个是五加二，然后这边是五，然后这边是两 cm， 这个是二三，所以二三二这样长方形，然后两 cm 一条虚线，三 cm 一条虚线，或者是实线，上面下来两 cm 嘛，所以我在这一边这一个二三二，然后虚线实线 ，OK。好，就是这样。嗯，好，这一边我就把这一本作业的第二个部分呢讲完了，然后第三种类型的我另外的影片再来录。